笨小孩，笨小孩，笨小孩。错。哦，宁静的小城外有一个笨小孩，出生在60年代，十来岁到城市，不怕那太阳晒，努力在70年代。哎，发现啊，城市里朋友们不用去灌溉，花自然会开。哦，转眼间那么快，这一个笨小孩又到了80年代。30岁到头来，不算好也不坏，经过了90年代。最无奈，他自己总是会慢人家一拍，没有钱在那口袋。哎呀，望着胸口拍一拍呀，勇敢站起来，不用心情太坏。向着天空拜一拜呀，别想不开，老天自有安排。笨小孩跟聪明的小孩有没有什么分别？当然有分别了，聪明的小孩很厉害的嘛，可是笨小孩呢也很可爱的。你说的。笨小孩。哦，哎呀，急死我了，再来了。哦，他们说城市里男不坏女不爱，怎么想也不明白。妈妈说真心爱会爱得很精彩，结果我没有你好。笨小孩依然是坚强的像石头一块，只是晚上寂寞难耐。小孩就叫 Jacky 嘛，笨小孩啊就叫 Andy 嘛。该我了吧啊！哦，他们说啊，没有了。Sorry，笨小孩，笨小孩。